今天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打呼噜的问题。我们之前分享过，其实打呼噜它也是在二指和大指的骨缝这里从下往上推，它是跟甲状腺的区域一部分是重合的其实原理也很简单，因为它们都是在气道上的问题都是气道上的淤堵，那这个位置。但如果你以前并没有打呼噜，到了一定年纪之后才突然开始出现打呼噜这种情况呢，那你除了这里，你还要加上心脏的反射点。心脏的反射点呢，在4、5指下来，摸到这个骨头的顶点，从这里的下面开始，下面1指的位置，从这儿开始往上推往上推，这样子推。那如果你是到了年纪突然开始有的，你把这个位置也加上可以做2天看一下有没有改善。